大雪纷飞，冰天雪地，雪妮姐姐，你的家到底在哪呀？再找不到你，我的车就要没油啦！嗨，小伙伴们，你们都知道的，最近油价特别贵，开一趟车去接雪妮姐姐，大概要用100桶油。按目前的市场价来算，10颗钻石等于半桶油。我的妈呀！不算不知道，一算吓一跳。接一趟雪妮姐姐竟然要花2000颗钻石，小伙伴们，这下你们不能说我的生存穷哦。姐姐，这能类比吗？石油自己不是能挖吗？这是表明我对雪妮姐姐的重视。哎，终于看到南瓜房子的雪妮家了。雪妮姐姐真穷啊，家里一块肉都没有，而且这么冷，煤炭也没有。来，雪妮姐姐，给你吃米饭，跟我回去米梗村，做我的保安和保姆吧。工资多少？准备一见面就还钱，这多没感情啊！没钱才没感情。行吧，要不10颗钻石一个月？滚！要不要这么凶？多10倍，100颗一个月，再多我就走人啦！滚！哎呦喂，你真赶人走啊！你说多少？包住包吃，不要钱。哇塞，你早说嘛！我养你一辈子。话说，雪妮姐姐，你一顿吃多少个汉堡？小则100个，多则1000个。哎，也行吧，算顶我半个，我少吃半顿就行。成交，启程回家。哦，对啦，来都来了大冰原，怎么能不把冰原的特产北极熊和企鹅带回家啦？来来来，都上车。姐姐，米梗村属于草原和沙漠边缘，你不怕北极熊和企鹅热死啊？不怕不怕，回去的第一时间，我先盖一间寒冰宫殿。啊，姐姐，你有毛病啦，海景别墅还没盖一半，又开始盖别的，我们想早点搬进去住啊。这个嘛，我明天把臭美者叫进来，让他帮帮我收集材料，这样的话，寒冰宫殿只需要1天就能完成，丝毫不影响进度了。可问题来了，小伙伴，你们帮我想想办法，究竟用什么陷阱？阿贝，又用什么方式把臭美子叫过来才好了？